from the States would stand very tall, but now, see here, 你现在看到吗？现在谁在访问啊？ 总统之尊来请教马云呢，哎，光这个你光今天光来听到这个就只会票价。以前是我是总统，那你大家听我的，哎，现在不一样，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经济啦，No economy, no future， 没有经济呢就没有未来啦。 没钱，变成行动，所以中央一定要有经济，这个非常重要，非常重要。 Of course, education can help us get better economy. 教育很重要，所以你看马云哦，他当然有受过很好的教育，才有办法能够组织这么大的计划。所以我们来听一下啊，听一下。You think this will make the current problems, like the current problem in China, less likely? That is, if we'll have more market information and the market will drive where the investment goes, instead of the government trying to make judgments about, I better build another housing development or office development here, there, yonder, and you wind up with a bubble. Well, if it comes from the bottom up, is it more likely that fewer bad things will happen? Yeah, you know, I think the last week I was in Seattle discussing about the China economy. I think the you American people worry too much about the China economy. Well, you see, every time when you start to worry about China, China goes better. Every time you think China's in problem, you know, we'll get better. But when you have to say, you have a high expectation of China, China always a problem. Like parents have the expectation of the kids, you know, all the same. But there's a big difference between American consumption, because people say, well, you know, the economy is bad, so China consumption will be good low. No, totally different. You American love to spend tomorrow's money. And the other people's money, maybe. Or maybe the children's money. We Chinese love to save money. We are probably... 他有办法来指责美国， 在美国总统面前呢，这个是华人世界，我们值得骄傲。不管说有些人对政治怎么样，这个就值得我们钦佩的。他讲什么？啊，你美国搞一个明天的钱都已经花了，啊，你给我下面围攻，跟你讲指责中国怎么样？你看没有？你看没有？这个就是我们要钦佩马云。 用英语，你很谈心呐、啊，你是克林顿总统啊，哦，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啊，看这个刚下任的啊这一位奥巴马总统 ，most successful and largest e-commerce organizations in history. Thank you, President. Well, it's not the passion, it's the concern, the worry. Went to swim in a lake. And I was almost dying in that lake because the water was too deep, much deeper than I thought. But 5 years ago, I went down that lake again. The total lake was dry. A lot of people have disease. So if we've been working so hard, if we work so hard and put all the money in the hospital, buy medicine, it'll be a disaster. Why are we still working? So if without a healthy environment of this earth, no matter how much money you make, no matter how wonderful you are, you have a bad disaster. So it's the concern we have. So we started 6 years ago, put 0.3% of the money of the total Alibaba revenue of encouraging, enable all the young people to find creative ways to solve the problem. And I think the money is not always enough, but the money we use try to wake up people's consciousness. Should know that the climate change problem, they should agree that the water is a problem, the food is a problem. So that is what we think. And after we're doing that, we think, because what Alibaba believe is, where is the opportunity? The opportunity always lies the place where people worry. If you... 啊，你看，这个都是铿锵有声啊，对不对？你看。 他就是有人文的关怀，不是只会赚钱，光赚钱我们不算什么，没有用啊。
你赚钱对我们来讲也不是大家很多人都会赚钱啊。他对这个一些问题，他愿意拨出1/3，那不得了啊！哦，而且他还有提到一个创意，有没有？创意啊，创意啊 ，creativity， 让学生去参与，而且呢关心这一个世界上现在大家关心的，所以我们高玉鼎教授真的很有眼光，我们再跟他鼓掌一下，鼓掌一下。真的啦，如果我这个去见我们系主任还有高教授，他们不理我，那我真的没有办法。他们还好，他理我啊，相信我不会害他们，我一生不会害人家。这个，所以他们愿意相信，所以呢，高师大英语系啊，就是因为他们而已会发光发热，高师大也会啊，像我们吴连长校长，他也愿意相信我，所以加入狮子会。成为网络狮子会的会员啊，所以我们网络狮子会啊，这里欢迎高林教授加入啊。好，来再来听一下，这个是谁啊？这位 ，Who is this gentleman? The current president Donald Trump 啊，川普总统啊。酋长上被轰得满头包的美国准总统川普，今天心情不受影响，很开心的跟阿里巴巴的创办人马云会面。讨论协助美国中小企业的创业计划，带你来看稍早画面。Yes, we had a great meeting. It's jobs. You just saw what happened with Fiat, where they're going to build a massive plant in the United States in Michigan, and we're very happy. And Jack and I are going to do some great things. Small business, right? We'll focus on small business. 川普跟马云的会面呢，讨论未来五年要让百万个美国中小企业登上阿里巴巴的商务电子平台，创造就业机会。而面对媒体的采访，马云大赞川普是个聪明人，川普则形容马云是个伟大的企业家，两人都表示这番会谈相当的愉快。所以你看到没有，这一个我们现任的川普总统，他也是一样要请教马云，所以这个你要知道，我们这个时代啊。它的变化之大啊，如果我们稍微不注意，可能就落后在后面，那这些很可惜的。所以我们呢，也要给来自大陆的啊，东北啊，你都来自东北嘛，对不对？你们来自东北啊？来自哪个地方？天津。啊？天津。天津啊，天津对我们来讲就是东北了啊，天津。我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个整个大陆的那个位置啊，所以他们那么远来天津，我很想去啊。以前我正是有一个天津外国语学院的院长，他有来有交流。是修刚教授。好像是另外一位。所以我一直想去天津啊，但是我飞超过了天津，到了这一个东北啊，我们东北的那个沈阳啊，并邀请那边演讲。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就是说我们教育呢要不要变革？我是从这个经济，这个引到这个教育。So we need to have a creative, ways for our education. And Professor Chung just talk about deep education. And now I would like to give some talks on.The same ideas from different points of view. So, I hope that you know what it means by multimedia. Multimedia consists of different kinds of media, including music, text, video, songs, and the like. And hypermedia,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term that makes multimedia fly high and amazingly, 这个 hypermedia 非常重要的概念，超媒体啊，我印象很深刻。我这一个曾经有一个差不多几十年前有一个企业要请我翻译啊，就是一本书是有关超媒体啊软体。那么我就想说，那这很简单，我就找一位英文很好的来翻。所以找一位留美国很好学校，就台湾最好的大学英文系的，
好，所以他又英文 CPA 又是硕留美的硕士。我说哎，这个有钱你帮忙我还好不好？他说好，所以他就开始还了。我有信心了，他应该没问题。还了两张，我说你还多少了？还两张，我说借我看一下。啊，我不好意思伤他，我最不喜欢伤人家。我说这样好了，这刚好我有时间了，啊，我看多少钱我就给你。因为为什么？因为他就是那个 hypermedia， 他这个换成这一个，就是因为他是中文要换成英文的，所以超美女他叫 supermedia， 所以表示这个就不那么容易换了。因为这个翻译啊，我在高师大以前教过这个翻译啊，那么他不是叫做翻过去，不是 supermedia， 他有一个专有的名词叫 hypermedia。那么 hypermedia 是什么？现在我们这个网络啊，多媒体，传统以前是什么？也就是线性的。超媒体是什么？非线性，也就模拟人的思维，你想得到什么就什么。你看刚才，哎，我要川普，哎，跟那个马云，哎，那就出现了，对不对？我就可以得到我想要的。好，哦，这个时代已经不一样。那么另外一个。好，来，我们现在看一下，很重要，有多媒体加超媒体呢，就已经不得了。再加上 the internet， 这三个合起来呢，如虎添翼。所以你记得我现在讲的就是三个的应用，网际网络啊会用不会用差很多啊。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因为有这三个，所以我们就有这个 MOOCs。啊，有些叫魔了哈，这个那个魔魔的魔啊，我认为这个比较好，魔克斯魔术了哈，比较好一点啊。魔术是这个魔啊，啊魔克斯哈，啊，就是说这一个 massive open online courses 啊，就是大规模线上开放啊这个课程啊，这个叫魔克斯啊。所以现在像，哈佛、MIT、加州伯克莱大学、德州奥斯汀，任何一家都是国际顶尖大学，可是他们却合组了网络大学叫 ADEX。所以我因为要创校，所以我也进去跟他们交流。光是啊，这个加州伯克莱大学的一个教授啊，教幸福科学的。Science of happiness. There are more than 100,000 students. 超过十万了，学生超过十万了。以传统怎么可能呢？我们高师大一万多，啊，全世界最多的学校我知道七万多，也没有这么多啊。他光一门课就有十几万，啊，你看这个力量多大。那么可是我们要知道啊，这个 MOOCs 有两种，哦，这里一定很重要，一个叫 XMOOCs， 一个叫 CMOOCs。 什么叫 XMOOCs， 什么叫 CMOOCs，我们来看一下，我这摘要里面都写很清楚，那么这一个 大规模网络公开课程，我们看一下传统式呢，它有两个，特性，第一个叫，The traditionalXMOOCs are based on traditional university courses， 就是他把这个传统的，这些课程呢，把它搬到网络而已。我就是搬起来，像现在台大、清大、交大，包括哈佛、MIT， 还有这些很多呢，都是叫做 XMOOCs， 也就是说，他只放到网络上面，让你去学。第二个呢 ，significantly broaden the number of students， 这一个刚才讲的十几万，所以 MOOCs 这一个是有两种，你要记得，一个叫 XMOOCs， 就是说，这两个，那什么叫 CMOOCs？ 这个才是我们要的啊，这个是德鲁大学要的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否则就不需要由排名连续16年第一名的威斯大学的。来研发啊，深度教育啊就不需要了，美国教育部的经费就不用花了，对不对？好，这个是传统式的，台大、清大、交大很多都是传统式啊，这么好的学校，
还有这个 ADEX 就是刚才讲的我们进去看一下 ADEX。好，所以它这里面呢也是一样，就是你可以上线去学。好，那有三种模式啊，所以顺便讲一下。第一个模式就是，你上来学，跟我也无关，这里就上来学，也不给你收钱，这第一种。好，第二种，你要不要证书？要证书呢，那我就要收钱，第二种。第三点就是要不要学分？要学分呢，那要更多钱，这样知道吗？哈，所以它目前是有这样的三种啊。那所以这个都是属于这个传统的啊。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 CMOOCs 啊 ，CMOOCs 啊。这个电脑有点慢啊，看一下。再关掉，好，会比较大一点。好，好了，我们看这一个啊，这一个是 CMOOCs 叫连接式。什么叫连接式呢？刚才我们董秀有稍微提到，就是说让这个学生可以互动啊，他不是只是说我上来学，而且学生呢，他要有这个做一些 projects， 他甚至可以自己想要什么学位。好，或者什么样的内容？我在大学读书的时候，有一个教授啊，他就提到他已经在北影，这个最初题目，我就真的很新了、现在其实他这一个，我们现在连课程都可以自己去规划，所以我们他有两个跟传统不一样，所以第一个呢，the first aspect is For CMOOCs to involve groups of people learning together， 这个最重要啊。第一个，你看刚才传统不一样，就要有学伴啊，不是只有单独啊，不是自己去学，而是要有伙伴。所以刚才不是董秀讲吗？125个学生住在一起，或者是说在网络上面可以有互动啊，不要we should not learn individually。不要单独学啊！你看那个 Line 有没有？那个 Line 现在的那种吸收快速，现在大家的这个知识爆炸，从 Line 里面谁丢很多东西啊？这一个他小学毕业可以是什么？丢出我们不会的，所以你要记得哦。这不一样，我到很多亲戚啊，他这一个读小学毕业，可是他还能传的东西呢？我已经博士学位了，我就能我输他。我不敢讲而已啊，听懂没有？讲赶紧讲啊，你不要看你啊，因为那些我没有学到，我就输他、啊，这听懂吗？所以要记得，现在的时代就是CMOOCs 的时代。如果我们还要 XMOOCs， 我们跟不上时代的。记得，你要想那个马云，他1993年在大陆讲，没有人听得懂，但他到美国，到美国去，竟然有人2000多万。不要，他愿意到西湖、杭州去领500块，就是有这样的人。孙正义竟然敢投37亿，就是有这样的人，就像要我们李建立博士啊，来，我们跟他鼓掌一下。他就是有这样的智慧，愿意奉献40多年，所以你看他身体越来越好，这个是我们要钦佩的啊。那第二点呢？这个更重要。The second factor is for CMOOCs to enjoy participants, consider teachers and learners。这个很重要，就是这些参与者呢，他被认为不但是学生，而且是什么？老师啊！你要看哦。我还记得啊，那个我这个比较比李博士啊早几天学到 Line， 后来李博士因为我们都一起到各国去开会，你怎么有 Line 哥？我怎么没有啊？那马上叫我跟他，把这个 Line 弄进去，你看大家比我厉害，我看他有时候
这一个像张真校长，他说啊，那明天不在高师大，是在高雄市狮子会馆，那怎么来呢？我想半天，我知道我要怎么回答他，不知道怎么，已经我从来得到一个很精彩的哦，你的安装营比中央，因为他住在那附近，他很快就说，哎，在中央这一个捷运站下来以后怎么走？你看，他比我还厉害，所以这个时代就不一样，所以说。参与者呢，他本身可以是学生，也可以是老师，也就是说我们是教授，本身也是学生，记得哦，我们一定要记得，就像刚才你还记得吗？他是总统也是什么？也是学生，因为他要跟马云学，所以他总统他要当学生哦，记得这一个，就像一样，我在大约八年前呢、啊。在高师大有一个助理，非常棒。他后来去创了网络公司，非常成功。现在有服务了600多家的公司。他有一天呢问我，庄教授，你要不要成为师友？你要不要加入狮子会？哎，因为他贡献很大，对这学贡献。我说那怎么加入？哎，那个填一点申请表啊，我一点多少钱？3万，我就给他。那从此我就变成什么学生？因为狮子会我一窍不通，所以我就进去慢慢听，慢慢听。那后来遇到李博士给我拉了一把，所以我就到国际总会，我人生又不一样了。所以我就可以啊，这个从这个幼稚园就去读博士班，到国际总会读博士班。但因为他是英文博士啊。反正会很快，来，你那个国际理事，你用麦克风讲一下，我来颁给那个听一下，颁给 Professor Saga, I would do the translation for you. I think this story is important for you. 那个麦克风，我讲一讲那个文江庄博士和庄教授的这个经验哈。因为这个关系啊，他进入狮子会以后呢，因为他一窍不通，他是一个教授啊，条件是他英文程度非常的好啊，在我们狮子会里面哦，会懂得英文的非常少哦，除非有几个像到国际总会去的，比如说我是国际理事的，我也懂了一点英文，要不然怎么去呢？我人家讲你哑巴，说反正什么都不懂啊，所以我接种他嘛，我就带他到国际总会去，因为国际总会我们都晓得就是英文做主体的，啊，国际总会，国际狮子会已经成立了100年了，那主要的语言是用英文做桥梁的，哦。比如说我们在国际总会，我也讲一下哈，讲一下故事了哈，趁着这个机会我讲一下哈。那么没有英文呢，就是不行的，因为我们标准是用英文讲的。那来自狮子会，来自世界各地啊，我们狮子会狮友一共有136万人，来自215个国家跟地区啊，所以能够代表。狮子会的师友去国际总会开会的，就是你国际理事才可以有资格。比如说我也是一个分子，那么国际理事里面，全国际总会只有33位，因为一年选16位，一年选17位，啊，2年的一定要换掉。狮子会是一年一任的，不能你永久当，不行，除非你有特别的能力，是最需要你才能够继续的。比如说我也是、啊，哦，那么、啊、不好意思，我继续讲了、啊、这个也是讲给各位学者大家听。哦，那么庄教授呢，因为起来的时候，我发现说，哦，这个英文程度非常的好，啊，我一定要带他好、哦、到总会去，哦，因为我们的沟通能力不能那么好。比如说英文你会也不能说啊完全会到底，那么意思呢翻译什么等等，没有一个那个深奥的英文程度的人是没有办法的，
所以有一次他告诉我们说，我跟你到国际总会去，那个时候他自己出钱了，因为我们来回到美国去的机票一趟啊就要十几万了，来回啊14.8万。那后来呢，他也不跟我去了，他去了好几趟以后，啊，狮子会开会以后，他就到威斯康星，我要跟他一起去，因为跟那个刚才那个那头像见面，他是美国非常有名的教授，啊，我们互相的利用，而且我就利用我们庄教授能够在总会里面沟通的能力，因为美国人，比如说我们像我们啊，英文懂一点哦，但是没有办法那么深入啊，演讲或者是沟通能力没有那么好，没有他不行，所以我就请他。后来呢，我们国际总会都发现说，哦，庄教授这个人哦，能力非常好，而且也是美国威斯康星大学，不是威斯康星，但是伊利诺伊大学毕业的博士哦，而且我们国际总会里面很多 staff 很多司长主管都是他的同学，而且也是他的学妹学弟，一听到他是那个学校别的，大家都会很敬佩的哦。后来呢就跟我商量说，我这个人这个教授我是不是可以啊用总会的名字聘请他来当成诸生顾问，诸生顾问是 senior advisor， 那我非常好啊，我当然觉得我非常好在我身边，而且啊我的工作负担是非常重的，同时比如说我财务委员会开会的时候，开完了吼啊怎么报告怎么讲，因为在国际总会时。都是来自世界各地的这个代表，那我刚才说过33位的国际理事，那当然英文是主体，那我们国际总会光花在翻译的钱呢、啊，就一年就花100多万美金，薪水以外，为什么？因为来自啊世界各地的国家都是。要请翻译 translator， 就是翻译者，那费用非常的大。那因为有的从日本来的，他会啊、他要用英文翻成日文给他知道，哦，那有的韩国、啊、台湾就是我，啊，有的哦，比如说西班牙语，就南美洲都西班牙语，啊，欧洲就法语、德语，哦。跟西班牙语等等哦，所以大概是分成12个国家，主体国家做翻译的。那光翻译的钱，比如说我们开会，我会为什么讲花那么多钱，就是开会是以宪章地区为准，我们世界全世界分成17个宪章地区，比如说欧洲就 Europe。哦，欧洲地区，那我们叫 OSEAN and Southeast Asia， 就是东南亚地区，包括中国、日本、台湾、菲律宾、泰国等等，这就叫 OSEAN， 啊，就是以上就是印度、东啊，印度跟东非、非洲那边，还有大洋洲，还有南美洲，还有北美洲，总共7个宪章地区。我们开会的地点是照顾旅游的，所以有时候我们上个月刚好到希腊去，轮到欧洲地区开啊，那翻译员就要全部带到那里，包括机票、智慧，你看就要花多少钱，所以英文非常的重要啊，在国际总会就是有10几个重要的国家的翻译员，就随着国际理事这样跑。那国际理事去的时候也带着 spouse， 带着夫人，啊，夫人我们在开会的时候，夫人要带他们到我们在开会到世界各地开会的地方去游玩，去消
当然每一个人又要带一个翻译，要不然他们又不通啊。哦，所以英文非常的重要哦。不好意思，我打断你们话，谢谢，谢谢。Saga, I think this is very important for you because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you to the coming Indonesian president and they can be very important for you because now you will have the human network for your university, not only for you. So you have the power. Trustee Dr. Chini just talked about he's helping me move up to the top in terms of the humanity.